挖几过烧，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挖喜锅烧，我是郭少。那我们跟师傅上回我们已经介绍完了第5期阿罗汉部分，是接下来就是第6期我们的朱宗祖师的部分。那我们一样请师傅帮我们稍微介绍一下什么叫朱宗祖师。是在我们中国佛教这2500多年哈，大概的分了8大宗，所以有一句偈哈，那是这么讲8大宗的特色哈。第一句哈就是密富禅贫方便进，给他讲了这个密宗，何以密富呢？就是密宗哈，它用的一些祭品，它就金的啦、银的啦，或是它会注重在那个法坛布置哈，所以通常密教哈就会用一些比较珍贵的法器，好，那所以讲密富。禅贫禅宗它就比较自在哈。他通常都会居住在山郊野外，乃至像达摩祖师直接一席草席，好，或者是树下禅坐，然后衣服也破破烂烂的，所以好像比较没有钱的。方便进，进是指净土中，好，何以称为方便呢？其实就是行住坐卧，你都可以念佛，好，就不拘谨啊，我要坐着，或者是像密教的要修仪轨这样子哈，他只是称名念佛，就一直佛。你可以念阿弥陀佛，我药师佛，那观世音菩萨不是一直念佛，但是你一直念佛也是可以的，如果你能够静心哈。当然，我们净土是看你要往生哪一个净土，成念哪一个佛号啊，然后西方就成念阿弥陀佛，到东方就成念药师佛，乃至你要多率内愿成弥勒佛，好，类似这样子哈。所以第一句密富禅贫方便进，第二句叫做唯识耐烦家祥空。唯识是指唯识宗，好，它也是8大宗的一个叫做唯识宗。现在跟我们的唯识不太一样，我们的唯识是站在后面。唯识为什么耐烦呢？因为他都在探讨我们心里起什么样的情绪啊，什么叫做百八烦恼好，我们心的作用是如何，是唯识宗在探讨这一个，乃至我们有第6识啊、第7识啊、第8识啊，探讨这一个我们心理的作用。所以因为太繁琐，所以你要耐得住烦。再来就是家祥空，家祥其实是这个基藏大师的法号，家祥宗其实就是三论宗。那为什么称为三论宗呢？因为基藏大师那编了百论、12门论跟中论，他论的都叫做空。那空不是什么都没有哈，这个要说起空又要别开了另外一个企划。所以第二句啊，大家在讲的第4个哈，这个唯识好跟三论宗。第3句叫做传统华严修身律，他在讲华严宗跟律宗。为什么叫做传统华严呢？其实华严经在印度那个时候这就有集结，那只是没有因缘开展起来。佛教经由丝路传到中国之后，那中国比较富裕，生活也比较可以一点点，所以舍己为人的那种菩萨行，渐渐的就在中国这个地方发展起来。所以一刚开始的菩萨也是从中国这个地方慢慢发展的，在唐朝的时候真是最辉煌的时候，所以唐朝的时候也把这样的佛法传播到日本，好，到朝鲜，那就是现在的韩国，来讲求菩萨的舍己为人的这样的精神啊，所以就说传统华严，再来修身律。律典师父刚才在上一集我讲过哈，我们三藏十部经叫做经律论，律就是法律的那个律，但是这个律是规范自己，而不是去规范别人。好，所以佛教常常就是我们检点我们自己，有没有做好，我们不要批评别人讲的怎么样。因为修行是在修我们自己的，所以所有的这个佛开始就是规范弟子们什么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哈，其实都在律典里面。
包括出家戒啊，包括之后的菩萨戒也都在律典里面啊。所以律宗它比较强调修身持戒的律事，传统华严修身律，是不是讲8大宗嘛？哈，最后就是义理组织天台宗，所以天台宗就是智者大师，好。他把佛讲过的这些经典，重新把它分门别类。好，那这适合什么样根器修的？适合修密的修，这个适合修禅的修，但是不同根器的，总务处的这个感觉，实际上有点像教务处这个学生哈，适合读什么？就有点像我们哈利波特刚进去不是要分班嘛？什么学院什么？对，没错。所以他把这个教典就重新整理，更有条理，类似这样子。所以佛教有这8大宗，密付、禅平、方便进，再来唯识耐烦、嘉祥、空，这是3论宗。好，华严传统华严修身律是律宗。好，最后的天台宗，所以义理组织天台宗。所以8大的这个宗别，通常都有出了很多高僧大德。所以这些高僧大德，我们在这一席里面就是要广邀这些高僧大德也莅临我们水陆坛场里面。至于现在有很多什么宗，是不是不知道？但是现在的传统经典里面是把它分判为8大宗。是下一席，我们来到第7席，对，讲的是神仙，这是大家常听到的《神雕侠侣》那种感觉的神仙啊，对，是我们听到神仙这2个字，好像就是羽化神仙飘在云上面了哈。但是这个地方讲的神仙，特别是强调佛陀的那个时代，佛陀刚出世嘛，开始说法，但是他不是依着佛的教导而成就的，但是他听了佛开示之后，他觉得有道理，所以他也慢慢的让这个佛法能够流传。这些神仙寿命都会很长，有时候这些神仙会把这些律典或是经典先放在一个地方或固在一个地方，让有缘人再把它拿出来弘扬，或者是他慢慢的会告诉有神通的阿罗汉也好，佛曾经讲过什么。所以佛法有一类不光只是佛这样子讲而已，有一类的神仙他也会讲说佛曾经讲过什么样的道理。所以这边提的神仙，特别是讲佛的那个事迹，也有很多天神来听法。那听了法之后，而也传播了这些道理，也是对佛法传播有功劳的。所以我们再列为第7席。那第8席的诸天跟神仙的差别，神仙呢比较偏向于指的是佛陀那个时代来护持佛释迦牟尼佛，来宣扬佛法。那诸天当然也是可能是与会的那一类人比如说我们讲天龙八部啊4大天王啦等等中的冥王所以这些也是来护法。我们知道天有也分好几层嘛人间比较偏指佛那个世代很古老的那些我们称它诸天也行但是这个地方因为要分判其他的诸天，所以就把它独立出来。那师父，我刚刚看到诸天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是叫慧济金刚。这个神明可能大家比较没有那么认识，简单的介绍一下。是慧济金刚其实是密教的一个护法，据说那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化身。在我们水陆仪轨里面，一刚开始这个结界的时候，其实有一段就是要礼请慧济金刚下来护持这个坛城。简单讲也是请释迦佛下来，但是化成不同的样态，震慑在坛场里面，类似是这样子。了解。好，那我们来到了第9席。第9席讲到的是护法，就是像可能有洗发精护法是佛法的法我们刚才讲的神仙还有诸天诸天也有部属，
就是我们讲的天兵天将啊，这些天兵天将就属于护法这一类。可是现在我们的天兵好像不只是，不过这边的天兵确实是有神有威得力的，人间也有人间的护法，是，所以像山有山神，树也有护法，尤其是在寺院或者在佛塔里面，周遭都有护法。第10习是我们的上堂最后一习了，是第10习讲的是弘扬水路者，那是不是像我们都算是？或许啊，有一天我们真的把它发扬光大之后，佛法里面会有我们一点一小点啊，是我们是，确实啊，在敦煌壁画里面通常那些供养者都是在画里面的一个小小的人物第10习其实是为了恭敬我们现在有水路这样的仪轨可以做，那其实是经过很多祖师大德我们知道宝智禅师、苏轼对水路这样的仪轨画也好，诗也好，能够让这样的仪轨这么齐全，我们都把它编列在这个地方。所以在资料里面，他常常讲说，其实第10习是凡跟圣的一习，就是有圣人，那也有凡夫。凡夫就是说，也是要透过这样的编撰，乃至很多的仪轨能够执行这些都是有帮助于水路而推行，所以我们就编在第10习。因为他们那时候可能没有摄影机。对，像我们现在有摄影机，我们就用摄影机来记录弘扬。是的，那我们上堂呢，10习都介绍完了，那我们是不是下集的时候来跟大家介绍我们的下堂，还有14习？是，那相信大家也很期待下堂到底是在说什么。是，那我们就拭目以待。